好的，欢迎回来。我们先来看一条最新消息。截至21日17时50分，黑龙江新兴煤矿爆炸事故救援人员已经在井下发现了42具矿工遗体，仍有62名矿工的下落不明。换一个话题，每年地坛庙会拍卖的标王都备受瞩目。今天上午的地坛庙会的摊位拍卖再次拉开帷幕，新标王竟然拍出了30万元。拍卖会一开始就热力十足，起价15000的摊位一下被叫到了15万元，80多号竞标人竞相加价，最终1号摊位以18万5000元成交，直逼去年的标王价格。在众多竞拍者中，记者看到一袭红衣的上届标王古胜利，今年他也对18号情有独钟。18号摊位很快涨到了26万，随着一轮一轮的竞价，现场爆发了阵阵掌声，火热的气氛让拍卖师不得不几次暂停叫价。最终标王古胜利继续连庄，30万的高价也是出人意料。我也想到今年应该会高，但是没想到要这么高。借助这个庙会呢，来推广我们这个品牌。这个涨，一个是怎么说呢？就是对大家对这个地坛庙会的一个认可。他们再加上，我想大家还是有信心的，因为毕竟参与竞拍的这些商户都是一些老商户。据了解，第25届地坛庙会将于2010年2月13号到20号举办。据主办方介绍，明天拍卖会还会继续，将拍卖228个百货摊位。记者许富、吴双晨报道。现在你在大屏幕上看到的这一架钢琴可是非比寻常啊，它是北京奥运会开闭幕式上朗朗弹奏的那架水晶钢琴。目前呢，它正在长城饭店北纬拍卖的预展上亮相。在热闹展开的北京拍卖季当中，它以1000万人民币价起拍，将被拍卖。那么谁将成为这架钢琴的新主人呢？水晶钢琴是北京奥运会后的首次公开亮相，和钢琴一同拍卖的还有奥组委签发的纪念证书、开幕式总导演张艺谋签发的文书等。一份荣誉证书写明，水晶钢琴目前由著名歌唱家张抱墨收购并荣誉珍藏。这架钢琴外壳部分通体采用高透明度的材料制成，钢琴内部的所有系统都可通过水晶外壳一目了然，制作工艺可谓考究。而这架钢琴是为了奥运会专门设计，使它更加不同一般，所以它具有稀缺性和唯一性，极具收藏价值。据透露，水晶钢琴起拍价为1000万元人民币，早前因为奥运藏品的拍卖频频爆出高价，拍卖方称实际成交价可能要远高于此价。此次预展上，康熙的黑漆金彩大宝座也非常引人注目，它是从英国回流的清宫文物，故宫博物院有关专家考证，应该是清代康熙晚期的制品。这件宝座从椅腿、椅秤两侧满布金龙，动静结合，代表了当时皇家修图金漆工艺的最高水平。曾于今年早些时候引人注目的清宫龙袍同时亮相北纬秋拍，而在北京拍卖季首次推出